哎呦啊、哦！帮我双击下屏幕，把左上方红心点了啊！这是咱厂最新生产的勺式杂粮播种器啊、哦，可以种植所有大小颗粒种子。哎，下籽株距可以调，深浅可以调，种粒下到下早都是可以调的啊、哦。接下来呢，大家看一下啊、哦，这是咱厂机器的那个下籽勺啊、哦，种小颗粒的，下面是专门种小颗粒的，从一号到八号啊、哦，都是可以调的。下粒下多下多下少，红勺呢是下大颗粒的啊、哦，从四号到八号也是都可以调的。哎，换勺呢特别简单啊、哦，把这个红盖往外一拧，轻轻的一拧，拧开以后，大家注意瞅里面的这个勺啊、哦，用手轻轻的一薅，哎，它就薅下来了。薅下来以后，在每个勺的这个地方啊、哦，它写的数字几号勺啊、哦，就啊、哎，想要换几号勺，把这个勺，它俩是分解的啊、哦，把这个铲。